今天也是上山看松塔，松树还没找着呢，在这儿碰见一片小榛蘑。今年我们这儿也是太旱了，每年的这个时候比这提前都有榛蘑采。今年到现在呀，哎呀，那个大的是不是也老了？不老，正好呢，正好啊，这还有。今年榛蘑太少了。扣哥，我采了这些，你采多些了？摘这么干净呢？你这摘干净回家炖小鸡儿不好炖吗？快把这些根摘放一起，要自己这些炖个小鸡儿不够吃，不够吃。我记得你不乐吃了，那不愿意吃上你家吃，你炖，我去尝尝行不行？关键你不乐吃，我也不能炖呢。你不炖你回家干啥？我回家炒小鸡肉就得了。范哥啊，你采这些，你听我的，你自己回家炖小鸡儿不够，你放扣哥那里头，咱们一起上家吃小鸡儿。行，对，扣哥，我看好了，这小鸡儿必须得搭了，这是必须得你出小鸡儿。扣哥，我采的给你了啊，回家我跟你说，你也出个小鸡儿。关键你俩太狠了，一人采了6块蘑菇，我搭个小鸡儿。哎呀，这个墩儿上不错啊！哎呀，那顶上也是哈，那是小芽芽，这还有，这会儿可真够吃一顿的了，一层一层的真好，胖乎的。哎呀，慢点揪啊，别揪碎了。我们仨采这些也不少嘛，这不这时候挺多的，真嫩呢。这你看这都是小蘑菇芽。今天范哥你不用上树，你就负责把这些蘑菇拎好，别整碎了。行，咱们看完山之后上我扣哥家，咱就不走了。不炖小鸡儿，咱就不走。我这小鸡儿看这样啊，必须得搭了。扣哥家还有大鹅呢，大鹅炖这玩意儿不好吃。对，咱就炖个小鸡就行。扣哥，你啥也别说了，回家就直接上你家。你今年的小鸡出也出，不出也得出了。哎呀，搭了。